大家好，今天我们继续和大家分享韩国悬疑剧《失踪他们存在过》第四集的故事。上集我们讲到丽娜遇难来到王陵村，黄毛安排好住所，得知她就是申刑警的未婚妻，但她并不相信自己已经死了，并执着要逃离王陵村，借咖啡店工作为由偷偷找出口。现实中的申刑警办案时发现被害记者手机通话记录中有丽娜和南国的电话，才想起来很久没联系丽娜了，电话打不通便去家里找，这才发现丽娜失踪了。夜晚丽娜独自寻找出口，不曾想被流氓凌辱，还险些被害，还好金旭赶来救场。为隐瞒自己是人的身份，金旭选择放跑流氓。申刑警在寻找南国时勾起回忆，20年前绿光孤儿院发生火灾事故，发现其中有不可告人的秘密。本集开头就是20年前绿光孤儿院发生火灾事故，只有去医院看病三个孩子幸存，他们分别是记者丽娜和南国。丽娜最先遇害，然后是记者，南国也没能幸免。那帮人拿走行车记录仪，顺便拔了根南国的头发。三人处理完毕，绑匪头目去汇报工作，原来他背后还有人。金旭和南国穿一条裤子长大，南国的死对他打击很大，他想不通那帮人为何对南国下手，只知道那帮人是绑匪，不知道具体身份。他在绑匪的车上装了定位器，申刑警立刻去追，结果车里的是代驾，代驾没见过客户，都是电话联系，客户电话已注销，没留下任何痕迹。金旭还沉浸在南国悲痛之中，老张也在缅怀妻子，每年的这个时候他都会来，今年又是他一个人，每次都说下次会带女儿来，可每次都是自己来。他不是不想下去陪妻子，是不能去，因为女儿还没找到，他不能放弃希望，不能把女儿一个人留下。另一边，白警官局去探视江明，真想知道他杀害美玉的理由。他笑了，能有什么理由，没忍住罢了，这家伙已经杀人成瘾了。这时申刑警来找白警官，他想报个失踪案，他未婚妻不见了，家里没有外部入侵的痕迹，东西吃了一半，钱包什么的都在，就手机不见了。监控拍到了回家，没拍到出去。第二天监控坏了，很可能是这段时间失踪的。从记者和南国的遭遇来看，下场不会好到哪去，可现在什么线索也没有，不知道该从哪下手。另一边，南国去世后店就没人管了，钟雅决定辞掉工作，好好经营这家当铺。当铺不仅是南国的心血，也是他们的秘密基地，无论如何都得守住，另外还得帮南国讨回个公道。钟雅调出南国的通话记录，南国说的孤儿院朋友就是记者，记者几天前因抢劫遇害，查了下南国以前住的孤儿院，这才知道绿光孤儿院的火灾事故，三名幸存者接连遇害，看来火灾事故不简单呢。与此同时，王陵村来了位新人，黄毛负责接客，他很好奇这是哪里，天堂还是地狱，刚跳进汉江一眨眼就来到了这里。老张急急忙忙地跑过来，一看不是自己女儿，这才放下心来。暴躁女人和差点被侵犯的女人也来到咖啡店欢迎新人，一听新人是自己跳江，暴躁女人的脾气就上来了，好端端的跳什么江，就没想过父母的心情吗？新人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在他看来父母不会在意的，他的人生很失败，父母是有名的法官，哥哥是有名的律师，而他则一无是处，学习不好也没一技之长，父母总觉得他很丢人，是整个家族的耻辱。暴躁女人开始上手，哪个父母不望子成龙，只是表达方式不同而已，都是一家人，有什么话不能坐下来聊，非得选这么极端的方式。可说归说，其实心里还是很心疼他。金旭和丽娜也来到这里，想着找个人少的地方说话，结果却这么多人，还是换个地方吧。金旭找丽娜就是打听一下绿光孤儿院的火灾事故，可丽娜当时还小，什么也不理解不知道，她告诉金旭不久前接到过记者的电话，她约好改天聚一下呢。金旭一愣，南国也是接到记者的电话后出事了，看来问题出在记者呢。天亮后，申刑警妈妈去配合调查，得知记者和南国已经死亡，丽娜下落不明后，她惊呆了，她一直反对儿子和丽娜结婚，甚至还跪在丽娜面前求丽娜消失，她突然有点害怕，怕丽娜是听了她的话才消失的。警方开始大范围搜寻丽娜，丽娜已经死了，做什么都徒劳，从目前掌握的信息来看，肯定有幕后黑手，绑匪只是收钱办事而已。不久后，新人和大家闲聊，看到路过的金旭后立刻追了上去，与流氓恰巧路过此地。新人问金旭，昨晚那女的是不是丽娜，她跳江前来看过她的新闻，警方正在大规模搜寻，要她一定要加油，相信希望。她本以为自己一无是处，结果来到这里后发现大家都很喜欢她，
他也很喜欢，大家很喜欢这里。与流氓躲在一旁偷听，这时新人开始消失，金旭让他一路走好。与流氓看得目瞪口呆，最重要的是他误以为是金旭能让人消失，其实除了有流氓外，小胖子也在附近。他把新人的话转告给大家，叫丽娜一定要加油，既然新人已经消失，想必他的家人也很用心地在找，丽娜估计也快了。深刑警以前看不起失踪组，觉得失踪组效率太低，很难把业绩做上去，现在未婚失踪，他才体会到失踪组的辛苦，才明白失踪组存在的意义。另一面，某财阀公布遗嘱，所有股份由孙子或孙女继承，若去世前找不到孙子或孙女的话，股份由三位开国功臣平分。财阀连孩子都没有，从哪来的孙子和孙女呢？以前是有个疯子女儿，但早都死了呀。这么看来，记者丽娜南国三人遇害是因为财阀在找后代。与此同时，金旭去家里收拾点行李，老张也跟着去了。申刑警来找金旭谈事，两人刚走，钟雅来了。这时老张接到电话，有人看到传单，要提供线索，情况紧急，只能先麻烦下钟雅了。另一面，金旭成了申刑警的救命稻草，无论是河内的案子还是绑匪车上的定位器，金旭总比他快一步。他开始相信金旭真的能看到鬼。金旭笑了笑，有段时间快去抓犯人吧。他拉住金旭，求金旭帮忙。金旭只问了他一个问题，丽娜已经失踪十几天，还有活着的希望吗？申刑警的答案很简单，不管有没有，他都得抱着有的想法去找。与此同时，老张见到了举报人，对方手上有张照片，看样子和他女儿很像，可对方不肯告诉他人在哪，而是让他先把钱准备好，好处费可不能少。钟雅闲来无事拍张照，以备不时之需。另一面，金旭带申刑警来到一个工厂，除了南国家门口，绑匪在这儿待的时间最长，两人继续打探消息。可万万没想到绑匪头目竟然在这，两人擦肩而过，头目想起来金旭是谁，可一转头人就跑没影了。头目本以为金旭已经死了，这下又多了个要处理的对象。王林村那边，丽内点了把火，想用烟吸引注意，给寻找他的人引路。虽然知道这招不一定管用，但还是想试试，他不想放弃任何希望。小胖子拿了点地瓜来，借此机会烤地瓜吃，看丽娜一个人挺可怜的，他便把金旭叫了过来。金旭陪丽娜，他就找俊秀玩。金旭觉得丽娜挺搞笑的，用烟吸引人还不如放风筝呢。丽娜一听，对呀，风筝的效果肯定比烟好，但风筝这东西比较麻烦，不如用孔明灯吧。金旭不忍心打击他，只好陪他忙活到晚上，准备了不少孔明灯，一个个孔明灯飞上天空，让漆黑的夜多了几份希望，多了几份生机。丽娜默默许下愿望，希望有人能捡到孔明灯，然后转告申刑警他在这里。村子里的人也看到了漫天飞舞的孔明灯，上面承载的不只是丽娜的希望，还有他们的希望。虽然对村子里的生活还算满意，但他们更渴望的是自己的身体被找到，让无家可归的亡魂去往该去的地方。可希望很美好，现实很残酷。亡灵村有一层无形的结界，孔明灯根本飞不出去。这件事对金旭的冲击很大，丽娜迫切的希望被找到，申刑警迫切的希望能找到。在这份迫切下，会不会产生奇迹呢？其实他能看到那些亡灵本身就是奇迹。天亮后，小胖子捡了个孔明灯玩，外面还有很多，与流氓无处可去，在草地上凑合了一夜。小胖子和俊秀去找孔明灯，结果不幸遇上了与流氓。与流氓的目光掠过小胖子，停留在俊秀身上，他嘴角微微上扬。金旭他们正在咖啡店闲聊，外面传来吵闹声，出去一看，女流氓把俊秀当成了人质，她要找金旭。为什么？因为金旭能把人送走，她亲眼看到他，她也想给送走，哪怕是去地狱也行。大家惊讶地看着金旭，还没等金旭做出解释，暴躁女人就冲上去救俊秀。与流氓一刀插进他的后背，冲突瞬间爆发，与流氓被狠狠揍了一顿。想去地狱是吧？今后每一天都会是地狱。雨里面被控制住了，事情算是告一段落。金旭在地上捡了个项链，里面还有张照片，仔细一看是个小孩。他愣了一下，这小孩他认识，是小时候的自己。项链突然被抢走，这是暴躁女人的项链，难不成暴躁女人就是他一直等不到的妈妈？失踪第四季的故事到了就结束了。
孔明灯承载着全村人的希望，可惜却飞不到外面去，与流氓被控制住，接下来只需要找到身体让他彻底消失，村里就能恢复往日的和平。一场意外让金旭找到了失散多年的母亲，难道这就是他能看到亡灵的原因？母亲没认出他，他也没认出母亲，要不是那张照片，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发现母亲就在身边。两人刚见面就冲突不断，现在发生了戏剧化的一幕，两人该如何相认呢？我们下期见。